周四，国家主席习近平向第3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发表书面致辞。有外媒指出，这场高级别会议的成功举办，显示中国在阿富汗问题上的务实政策获得了地区国家的高度认可。中国也展示了促进地区稳定和平和努力解决复杂国际热点问题的能力。这场中国今年主办的重大主场外交活动还有哪些看点？来看看报道。习近平向第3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发表的书面致辞指出，阿富汗饱经沧桑，百业待兴，正处于由乱及治的关键时期。阿富汗是与会各国共同的邻居和伙伴，我们是山水相连、休戚与共的命运共同体。一个和平、稳定、发展、繁荣的阿富汗是全体阿富汗人民的期盼，也符合地区国家和国际社会共同利益。习近平强调，亲人善邻，国之宝也。中国一贯尊重阿富汗的主权、独立、领土完整，致力于支持阿富汗实现和平稳定发展。阿富汗邻国协调合作机制自去年9月创立以来，发挥邻国优势，为阿富汗局势平稳过渡发挥了建设性作用。习近平最后强调，阿富汗邻国要各尽所能，凝聚共识，协调配合，支持阿富汗人民开创美好未来。联合国秘书长古特雷斯也发表视频致辞，高度评价中方和邻国对阿人民的慷慨支持。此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在安徽屯溪面对面举行，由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主持召开。巴基斯坦、伊朗、俄罗斯、塔吉克斯坦、土库曼斯坦、乌兹别克斯坦6国外长或代表出席会议。会议围绕推动阿富汗局势向稳、帮助支持阿富汗人民等议题，充分交换看法，协调立场。会议发表了第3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联合声明和阿富汗邻国关于支持阿富汗经济重建及务实合作的屯溪倡议。王毅代表与会各方总结了会议就阿富汗问题达成的8个方面共识，包括强调尊重阿富汗独立、主权和领土完整，总体肯定阿富汗临时政府半年多的施政努力，对阿富汗境内恐怖势力活动表达共同关切，关注阿富汗面临严峻人道主义困难，呼吁各方同阿富汗开展接触和对话，敦促美西方切实履行对阿富汗重建发展首要责任，尽快归还阿富汗人民财产，支持联合国在促进阿富汗和平稳定、协调援助等方面发挥应有作用，继续发挥阿富汗邻国协调合作机制独特作用。巴基斯坦外长库雷西表示，此次会议非常成功。他认为，中国在解决阿富汗问题上将扮演非常重要的角色，特别是拓展中巴经济走廊合作，有力促进阿富汗经济发展。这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一个是非常的成功，另外呢也有一些创新，我觉得呢也显示出这个机制在中国的推动下发挥了非常好的作用。主持召开这么一次重要的会议，一方面是体现了中国作为一个大国我们呢积极发挥承担自己的责任为解决这个地区热点问题，为维护地区和平为阿富汗的和平和稳定做出的这种独特的建设性的贡献。那更重要的呢，就是特别是通过这次行动就体现出中国的方案、中国的智慧是管用的。这是阿富汗邻国外长会第3次举行。2021年9月8号，在阿富汗塔利班成立临时政府第2天，在巴基斯坦倡议下，首次阿邻国外长会以视频方式举行，正式启动了阿富汗邻国协调合作机制。同年10月27号，第2次阿邻国外长会在伊朗首都德黑兰举行。巴基斯坦论坛快报评论认为，阿富汗近半年来政治安全局势逐步稳定。本次在中国召开的邻国外长会也邀请了阿富汗临时政府代理外交部长参加，说明阿富汗新政权正在得到更广阔的外交机遇。观察指出，中方主办的这次阿富汗邻国外长会非同寻常，不仅是中国第1次主办阿富汗邻国外长会议，也是最大规模一次外长会议。中国特意还增加了一个阿富汗邻国加阿富汗外长对话会。值得注意的是，虽然美国政府扣押了阿富汗央行70亿美元的在美资产，但美方早就确认派出美国阿富汗问题特别代表维斯特参与这次会议。同时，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也赴华参会。
在阿富汗邻国外长会期间，中方还主持召开阿富汗问题中美俄加磋商机制会议，巴基斯坦方面也参加。这也是俄乌冲突以来美俄官员首次同框，备受外界关注。会议期间呢，实际上还有2次非常重要的会中有会是吧？一次呢就我们叫那个中美俄加那个巴基斯坦4个国家的特别代表，阿富汗的特别代表进行开会，这个也是一个创新特别是在目前这个乌克兰局势特别紧张的情况下，美国也应邀来出席，俄罗斯也派代表出席我觉得这也是个非常难得的一个机会。周四，王毅集体会见了阿富汗问题中美俄加磋商机制会议与会代表。王毅说，中美俄巴4方优势互补，形成合力，可以办成很多大事。阿富汗形势发生重大变化以来，磋商机制为阿实现平稳过渡发挥了建设性作用，中方对此表示赞赏。新形势下，4方应调整工作方向，支持阿富汗致力重建、改善民生。周四的外交部例行记者会上，发言人汪文斌呼吁国际社会关注阿富汗面临的严峻人道主义困难，呼吁各方同阿富汗开展接触和对话，支持阿经济社会发展，反对制裁和施压，反对人道援助政治化，敦促美西方切实履行对阿富汗重建发展的首要责任，尽快归还阿富汗人民财产，反对在阿制造乱局、祸害地区的图谋。中方在安徽屯溪的一系列驻场外交是连续几天记者会上的热点。那么王文斌今天也详细介绍了刚刚举行的阿富汗邻国外长会的情况，并且着重强调了各方所达成的共识，涉及到尊重阿主权、肯定阿临时政府施政、关切阿境内的恐怖势力活动、关注阿人道主义困难等足8个方面。那王文斌介绍，与会的邻国外长赞赏中方为汇聚邻国合力支持阿和平重建所发挥的重要作用。值得注意的是，就在此次会议之前，国务委员兼外长王毅上周出访南亚3国，并首次访问阿富汗。他也是自阿富汗塔利班去年8月掌权以来访阿的最高级别外交官员之一。阿富汗临时政府代理副总理巴拉达尔在与王毅会面时表示，阿方珍视同中方的友谊，赞赏中方在阿富汗人民最困难时伸出援手，特别是提供抗疫支持和阿迫切需要的人道援助。周二结束的俄乌第5轮谈判被认为是迄今为止取得最大进展的一次，俄乌均释放积极信号，但事情似乎没有朝着外界预期的方向发展。周四，两国领导人都表示谈判没有实质性进展，乌方还指责俄军在承诺减少军事行动的地区继续猛烈炮轰。俄罗斯国防部则表示，俄军正按计划重新部署。此外，对于乌克兰提出由多国担保乌克兰中立地位提议，美国也表示拒绝，称现在不是讨论具体问题的时候。周二结束的俄乌第5轮谈判让外界看到了和平的曙光。针对后续进展，乌克兰总统顾问波多利亚克透露，已将停火协议初稿交给俄方修订。有乌克兰谈判代表称，乌方曾提议两国领导人会面，但俄方回应称要进一步处理协议草案，双方将于周五以视频方式恢复谈判。俄罗斯谈判代表团团长、总统助理梅金斯基周三表示，在本轮谈判中，乌克兰方面首次展现出准备满足一些重要条件，从而在未来与俄罗斯建立正常睦邻关系的意愿。不过，俄罗斯在克里米亚和顿巴斯地区问题上的立场没有变化。梅金斯基说，乌克兰方面提交给俄方的书面提议涉及乌克兰拒绝加入北约，确立其中立、不结盟以及无核化地位，不在其境内部署外国军事基地和军队，放弃大规模杀伤性武器，以及只有在包括俄罗斯在内的安全保障国同意的情况下才举行军事演习等内容。梅金斯基表示，如果乌克兰履行了上述所有义务，那么北约在乌克兰领土上建立反俄桥头堡的威胁将被消除。梅金斯基说，谈判和相关系列工作仍在进行中，不过需要强调的是，俄罗斯在克里米亚和顿巴斯地区问题上的立场没有变化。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周三也对谈判作出评论。他指出，乌方开始具体制定提议并落到书面上，这可以被视为一个积极因素。但他还表示，除此之外，到目前为止并没有真正的突破，未来仍有非常多的工作要做。就是说，一轮一轮谈下来，其实非常重要嘛。就是大家从最开始的这个分歧
很大。那么慢慢通过这个谈判，也要找到了共同的话语。但是在整个这个过程中呢，其实我们发现确实问题就是分歧太大了，所以它一定是一个不断摸索的过程。俄乌第5轮谈判后，外界认为最具突破性的一方面是俄罗斯承诺大幅削减在乌克兰首都基辅和北部城市切尔尼戈夫附近的军事活动，另一方面则是乌克兰第一次提出中立地位提议，同时希望得到国际社会的安全保障，以保护其免受攻击。乌克兰希望美、英、法、中、俄及土耳其、加拿大、意大利、波兰、以色列等多个国家成为安全保障国，但对于乌克兰的提议，西方国家的反应各不相同。在英德积极表态时，美方则表示，目前还无法谈论关于安全保障国的任何具体问题。美国白宫周3举行的记者会上，在被问及美国是否愿意成为乌克兰的安全保障人时，白宫通讯联络办公室主任凯特·贝丁菲尔德表示，美方一直在与乌克兰人讨论如何帮助他们保证主权和安全，但暂时还不能宣布与安全保证相关的任何具体问题。他声称，美国已经向乌克兰提供了包括防空导弹、反坦克武器、弹药等前所未有的安全援助，但美国总统拜登不希望美俄之间发生直接军事冲突。与之相比，德国对于安全保障问题的态度倒显得更为积极。德国政府发言人赫伯施特莱特透露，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已就此事致电德国总理舒尔茨，询问德国是否愿意与其他国家一起为乌克兰提供安全承诺。舒尔茨对此的回复是，德国原则上同意。不过，他同时指出，鉴于眼下尚未实现停火，讨论具体条件还为时过早。赫伯施特莱特强调，德国不会成为俄乌冲突中的军事参与方，达成和平协议是德国提供安全保证的先决条件。英国常驻联合国代表伍德沃德也做出类似表态，他表示，如果乌克兰政府提出请求，英国将很乐意在这方面发挥作用。虽然说现在点特别多，感觉到很繁杂，所以也导致了这个谈判困难很大但是我觉得现在已经能露出这个端倪了，能够看出乌克兰他说至少在中立化这方面，他要做出一些这个保证嘛，要接受这样的，就是现在能看到这样的一种趋势所以我觉得这样的趋势还是非常不错的。不过，在给乌克兰提供军备的问题上，美国仍然表现得非常积极。在俄乌第5轮谈判后，当地时间周3，美国总统拜登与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通电话，双方讨论了美国及其盟友就俄乌冲突开展的工作。泽连斯基向拜登通报了俄乌谈判的进程。拜登表示，美国拟向乌克兰政府提供5亿美元的援助。这通电话1天后，乌克兰军方周4就已向美国国会提交了一份乌军所需军事装备的清单。俄罗斯外交部发言人扎哈罗娃周4通过社交媒体表示，美国可以为乌克兰的安全提供担保，但乌克兰的和平并未进入美国的计划之中。同一天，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夫罗夫在参加阿富汗邻国外长会议时表示，乌克兰危机产生的主要原因是美国和北约不断给乌克兰提供武器，并鼓动其不履行自身应承担的责任。自俄乌冲突升级以来，美欧对俄制裁不断加码，而俄罗斯的反制措施也给欧洲带来实实在在的苦恼。普京宣布，从4月起，不友好国家只能以俄罗斯卢布购买天然气，欧洲天然气价格随即一度飙涨30%以上。七国集团 G7 随后拒绝了俄方只能以卢布支付能源的要求，俄方则强硬表示不会向欧洲做慈善，免费提供天然气。但眼看着离普京设定的4月1日期限越来越近，事情似乎有了转机。俄罗斯总统普京和德国总理舒尔茨周3通电话讨论天然气支付问题。舒尔茨要求俄罗斯给出书面文件，说明支付方式将如何切换。在通话后，德国政府方面表示，普京同意欧洲国家继续用欧元等购买俄罗斯天然气。德国天然气超过40%来自俄罗斯，一旦俄方停止供气，将引发德国经济衰退，预计将有至少10万产业工人失业，250万至400万个工作岗位面临威胁。德国经济部长哈贝克周3已经宣布启动天然气第1级应急预案，以应对俄罗斯断供天然气的可能性。
此前，德国发布计划，称要在2024年中之前将采购自俄罗斯的天然气降至10%。但美国媒体指出，这个窟窿十分巨大，且很难填满，因为俄德之间的天然气通过管道即可进行，但其他地方的天然气则必须依赖高科技的液化天然气运输轮船以及相配套的灌装与接气港口设施。每一处设施的投资至少需要10亿美元，且无法在短期内建成。俄方也不想丢失天然气大客户。据塔斯社周三报道，当天俄德通话中，普京向舒尔茨解释称，要求不友好国家以卢布结算天然气交易的原因是这些国家违反国际法，冻结了俄罗斯央行的外汇储备。但俄方不希望与德国的天然气贸易恶化。在这通电话里，双方还确认将由专家小组来讨论未来使用卢布而不是欧元或者美元进行天然气结算货币的可能性。还是能看到俄罗斯和欧洲之间呢存在着一种与这个俄罗斯和美国之间相比，它不一样的这样一种经济联系，而且这种经济联系是非常深刻的，所以我觉得在有些制裁的方面，比如说像能源呐，像一些原材料啊，那这一方面其实欧洲还是有所保留的立场的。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刘和平。刘先生您好。克里姆林宫发言人佩斯科夫表示，刚刚结束的俄乌谈判并没有取得突破，谈不上有什么实质性进展。您对此如何看？很显然，是俄罗斯总统普京本人对于这个所谓的重大进展并不满意，并且亲自否定了这个谈判结果。与此同时，乌克兰方面也得出了同样的结论。值得注意的是，泽连斯基是在跟美国总统拜登通了电话，双方详细评估了这次谈判的具体情况之后，才做出这样一个表态的。那么这个也就意味着是乌美两国的总统共同否定了这个谈判结果。还是那句老话，只要战场上不能赢，谈判结果最终都归零。在俄乌双方阵势仍然处于焦灼状态，谁都没有办法把对方打服的情况下，要想在谈判桌上逼对方让步，就几乎是不可能的事情。而在我看来，当前俄乌谈判实际上面临着3大难以逾越的障碍，甚至可以说是3个死结。一个是领土主权问题，俄罗斯要让乌克兰承认克里米亚是其领土，并且承认乌东部2个州的独立地位，而乌克兰则坚持认为领土主权问题没得谈。第二是乌克兰总统泽连斯基坚持认为，谈判结果不仅要得到国会的批准，而且要进行全民公投，并且公投必须要在俄罗斯军队撤出乌克兰全境，包括乌东部2个州的情况下才能够进行。这实际上就堵死了乌克兰方面做出任何让步的可能性。因为在俄乌冲突发生之后，乌克兰民众反俄情绪空前高涨的情况下，任何不利于乌克兰的和谈条件都不可能过得了公投这一关。第三，很难过得了美国这一关。美国的目的不仅仅是要帮助乌克兰维护其领土主权，更为关键的是要利用这场冲突从政治、经济、军事与外交层面彻底搞垮俄罗斯。只要这个目的没有达到，美国就不会让俄罗斯从这场危机中轻易抽身。乌克兰官员说，这2天来，俄罗斯违反了减少对基辅郊外和北部城市切尔尼戈夫的军事行动的承诺。您对此是如何看？其实，俄罗斯首席谈判代表梅丁斯基已经说了，俄军从根本上减少对基辅和北部城市切尔尼维夫的攻势，并不意味着停火。而在我看来，俄罗斯方面做出这个决定，也不仅仅是为了在谈判桌上向乌克兰方面释出所谓的善意，它实际上也是俄军进行战略与战术调整的需要。我们知道，俄乌冲突发生之后，俄罗斯为了实现让乌克兰去军事化与去纳粹化的目的，是要拿下整个乌克兰全境的，并因此而对乌克兰境内的所有大中城市展开了全面的进攻。但是1个多月的战事下来，俄军不仅未能如愿实现预期目标，而且使得战事陷入了焦灼状态。俄军甚至因此而出现了相当程度上的伤亡。正是在这样一种情况下，俄军经过权衡之后，
认为必须要进行战略与战术上的调整，也就是把原来伸出去的5个指头缩回来，握成一个拳头，进行重点出击。这个重点出击的方向就是乌克兰东部的这2个州。这不仅仅是因为当前乌克兰在谈判的时候死死咬住这2个州的地位问题不松口，想要把他们要回来，而且更为关键的是，它还关系到这次俄罗斯特别军事行动的成败。只要拿下了乌克兰东部，或者至少是彻底拿下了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这2个州，俄罗斯就可以单方面宣布这次特别军事行动已经成功了。否则的话，最后要是连这2个州都丢掉了，那俄方的决策层就很难向俄罗斯国内来交代了。所以说，俄军减少对基辅和北部城市切尔尼戈夫等其他城市的进攻，实际上是为了因应俄军战场结构调整而进行的军事力量重新部署。从这个层面来说，我们也可以认为，这场俄乌冲突已经进入了第2阶段，也就是从对乌克兰全境的进攻，变成了乌克兰东部地区的一场争夺战。而且我相信，在俄罗斯缩小进攻范围，并且把军事力量集中到乌东部地区之后，俄乌双方的战事不仅不会缓和，而且会变得更为惨烈。那么，对于乌方表示乌克兰要变成一个中立国家，必须要得到国际社会提供的安全保障一事，你又是如何分析？我觉得从表面上看来，乌克兰这个算盘似乎是打得非常精，因为乌克兰梦寐以求的事情就是想加入北约，希望得到北约提供的安全保障，这样自己就不会担心来自俄罗斯的军事威胁了。然而，由于北约并不想跟俄罗斯在军事上彻底摊牌，所以这件事情只能是落花有意，流水无情。然而，让联合国安理会中除俄罗斯之外的4大常任理事国，以及让包括土耳其、德国、加拿大、意大利、波兰、以色列等乌克兰方面信得过的国家，共同以国际条约的方式来保障乌克兰的安全，那乌克兰就可以在没有加入北约的情况下，仍然能够享受到跟加入北约一样的安全保障。然而，我认为这可能只是乌克兰方面一厢情愿的想法。乌克兰未来的安全能否得到保障，最终还是要取决于他们自身采取什么样的外交政策，尤其是如何来跟俄罗斯这样一个大国来相处。假如做不到这一点的话，那无论是多少个国家签字画押来保障乌克兰的安全，最终都只是口惠而实不至的承诺。因为这次以美国为首的北约之所以不敢直接介入俄乌冲突，根源就在于忌惮俄罗斯的核武器。这个问题过去存在，现在存在，未来还将存在。未来一旦俄乌之间再度爆发了冲突，那些签了字的国家仍然不敢冒着核大战的风险而跟俄罗斯发生冲突。要知道，冷战刚刚结束，乌克兰从前苏联独立出来之后，为了让乌克兰销毁其境内的3000多枚核弹，当时以美国为首的相关国家为了保障乌克兰的领土与主权完整，也是签订了一个布达佩斯备忘录的。然而，最终这个备忘录并没有能够阻止这次冲突的发生，美国也没有因为这个备忘录的存在而义无反顾地投入战场。好的，也谢谢刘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夫罗夫结束中国行后，周四开启对印度为期2天的访问。期间，俄印两国将重点讨论印度从俄罗斯采购石油和军备的支付方式等问题。而就在拉夫罗夫访印前夕，美英高官也相继抵达印度展开访问。俄乌冲突的背景下，印度因何成为香饽饽？来看看报道。当地时间周三，印度外交部发布消息称，俄罗斯外长拉夫罗夫于本周4至周6对印度进行访问，期间将与印度外交部长苏杰生和国家安全顾问阿吉特·多瓦尔举行会谈。这是自俄罗斯对乌克兰发动特别军事行动以来，俄罗斯对印度展开的最高级别访问。双方此次会谈的内容备受舆论关注。
彭博社援引知情人士的话称，俄印官员很可能讨论向印度出售俄罗斯原油的问题。此外，俄罗斯一直是印度的重要武器装备供应国，如何在西方制裁下完成武器装备采购支付，也是双方要讨论的问题之一。美国消费者新闻与商业频道披露，印度正大举买入俄罗斯廉价原油，每桶旗舰乌拉尔品级原油比市场价格低$35。据知情人士透露，俄方希望印方按照1500万桶起步的合约量进行采购。数据显示，本月初以来，约600万桶俄罗斯原油已装船运往印度，预计4月初到港。分析认为，印度后续还将继续购入低价俄罗斯原油。不过，由于美国制裁，俄罗斯金融业的 SWIFT 结算接口被封锁，印度如何向俄方支付采购款项是个大问题。印度斯坦时报认为，在拉夫罗夫访印期间，双方将商讨如何直接使用卢布和卢比，或者通过锚定第三方货币的方式进行支付。印度出口组织联合会主席萨克西维尔称，其他国家禁止对俄出口，因此对印度出口商来说，这是进入俄罗斯市场的最佳时机。Our export to Russia is not much in mostly it was agri product and pharma products. So now, once the whole West is banning the export from their countries, I think there are a lot of opportunity for Indian people to enter into the Russian exports. 事实上，面对突然到来的巨大商机，印度央行也积极开始准备。英国金融时报上周报道称，印度央行已经开始与俄罗斯方面讨论一项潜在的货币互换计划。此前，印度曾让2家国有银行采用卢比兑换伊朗里亚尔的机制，令印度公司绕过了华盛顿对德黑兰的制裁，成功买到伊朗石油。印度商界人士预计，新的卢比换卢布机制也将通过国有银行来执行，包括印度国家银行在莫斯科的俄罗斯子公司、印度商业银行以及在新德里设有分行的俄罗斯联邦储蓄银行。另据印度报业、托拉斯等多家印媒报道，印俄本币互换磋商进展迅速，本周已经进入技术性协商阶段。一个俄罗斯央行派出的工作小组在拉夫罗夫抵达新德里之前就已经赶赴印度，重点就俄印建立贸易支付系统进行商谈，简化卢比和卢布支付交易，为将来两国贸易铺平道路。国际货币基金组织注意到，在美国发起针对俄罗斯的金融核打击之后，多国对本币互换表示浓厚兴趣。这对美国来说并非好事，因为这将会降低国际贸易中美元的使用量。事实上，自伊核问题后，美国金融制裁伊朗以来，美元在国际交易中的占比已经从70%降低到了约60%。也有观察指出，虽然俄印双方都在积极筹划绕过西方金融制裁，但目前仍有不少障碍需要排除。首先是可能面临汇率风险。在目前卢布汇率仍在剧烈浮动的情况下，双方能谈出怎样的汇率仍是未知数。此外，对于印度来说，依然不能忽视第一大贸易伙伴美国的意见。2021年，印俄贸易额约为135.6亿美元，而相比之下，印美贸易额约为1123亿美元。如果印俄贸易触怒了美国，印度有可能失去部分美国市场。毕竟这个俄罗斯和这个印度之间的，它这个贸易规模还是要很小的，然后它的这个卢比和卢布之间还存在着很多制度性的障碍，所以它到底能够取到多少的效果啊？其实我们还需要进一步的观察。此外，值得注意的是，就在拉夫罗夫访印前夕，美国高官先一步抵达新德里。此前，俄乌冲突之后，由于印度在联合国等场合投票中拒绝追随美国立场，美国扬言要对印度发起连带制裁。印度教徒报报道称，美国拜登政府派遣俄乌冲突中对俄制裁总策划师、总统国家安全事务副助理辛格前往新德里，与印度政府官员会晤。白宫在声明中则说，辛格访印的议题包括俄罗斯军事行动造成的后果，以及如何减轻这一冲突对全球经济所造成的影响。印度教徒报形容，俄乌冲突的背景下，过去1个月造访印度的宾客人数达到了空前水平。除了辛格之外，英国外交大臣特拉斯周四也抵达了印度。周一，欧盟印太事务特使加布里埃尔·维森廷与印度外交部官员举行了会谈，呼吁印度支持欧盟的对俄立场。维森廷向媒体直言，欧盟不希望印度帮助俄罗斯规避美欧制裁。
然而，作为美国布局的所谓印太战略的重要一环，印度的种种举动加上不愿对俄发起制裁，让美国大为不满。美国国务院负责南亚与中亚事务的助理国务卿唐纳德·卢近期再次扬言，声称拜登政府正在考虑是否就印度从俄罗斯购买 S-400防空反导系统一事对印实施制裁。上周，美国总统拜登更是直白地表示，在美日印澳4国机制中，只有印度在乌克兰局势上不太坚定。In response to his aggression, we presented a united front throughout NATO and in the Pacific. The Quad is, with the possible exception of India being somewhat shaky on some of this, but Japan has been extremely strong, so has Australia, in terms of dealing with Putin's aggression. 事实上，俄乌冲突后，美国不断施压印度，要印度选边站队，也激起了印度民间对美国不满的大讨论。不少印度精英投书主流媒体，表示印度不是美国卫星国，美国没资格教印度做事。另一方面，为拉拢印度，美国也于近日加大了对印度的经济援助。据印度报业托拉斯周三报道，白宫在向国会提交的美国国务院2023财年发展援助计划中，将针对印度的发展援助计划金额从2021年的2500万美元增长至6600万美元。另外，拜登政府还提议将对印度卫生部门的援助从2021年的3450万美元增加到2023年的4850万美元。分析认为，尽管美国对印度采取胡萝卜加大棒的策略，但预计印度仍将持续其在美俄之间总体保持平衡的走钢丝策略，因为这能实现印度利益的最大化。印度在防务及能源领域同俄罗斯合作密切，印方武器装备多为俄制相关。若印度跟风制裁俄罗斯，印俄关系下沉会带来战略风险。印度成为美国还有整个西方国家在这个亚太地区它一个非常重要的这么一个抓手。印度它也意识到自己这样的一种地位了，所以它才能够在这样的一种大国的这个博弈之间，它要发挥自己的力量来获取自己的利益。特朗普企图搞脱钩不灵，拜登政府又玩起了文字游戏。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周三表示，美国的重点应该放在摆脱对中国的经济依赖，还扬言要更积极地向中国施压。为什么说美方违背市场规律的政策注定遭遇失败？就在宣布对352项中国商品进行关税豁免后不久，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公开表示，将更积极地向中国施压，并且正在准备一种新的对华贸易政策做法。对此，中国商务部在周四举行的记者会上回应指，美国作为世贸组织成员，应该使其贸易政策和做法符合世贸组织规则，而不是另搞一套。而针对美国将2家中国公司列入所谓不可信供应商清单，商务部也作出回应，呼吁美国立即纠正错误做法，停止将经贸问题政治化。上周五，美国联邦通信委员会宣布，将中国电信美洲公司和中国移动国际美国有限公司列入对国家安全构成威胁的通信设备和服务清单，也就是所谓不可信供应商清单。此举实际上也是美方近期无端吊销中国企业214电信运营牌照之后，再次对中国企业进行打压。在周四举行的商务部例行发布会上，发言人束觉廷表示，中方对此坚决反对。美方应立即纠正错误做法，停止将经贸问题政治化，为包括中国企业在内的各国企业在美经营提供公平、稳定、非歧视的市场环境。中方将采取必要措施，坚决维护中国企业的合法权益。实际上，泛化国家安全概念，拉各式各样的所谓清单，是美国打压中国企业的老套路。近年来，华为、中兴通讯、海能达、海康威视、大华等中国企业均榜上有名。2020年底，美国国会2院通过《外国公司问责法》，名为“外国公司”，实际上将矛头瞄准在华尔街上市的中国企业，要求企业提供审计底稿，动辄实施退市威胁。当地时间周三，美国证监会将百度、富途控股、爱奇艺等5家公司列入预摘牌名单，这也是3月以来第3批被纳入名单的中概股。
美国证监会主席根斯勒声称，只有完全遵守美国的审计检查要求，才能继续在美国市场交易，否则将把中国公司从纽约证券交易所和纳斯达克摘牌。实际上，审计问题是中企赴美上市的一个历史遗留问题。前些年，华尔街以宽松上市条件吸引中企到此上市融资，现在突然收紧政策，令企业陷入两难。去年8月以来，中国证监会主席易会满和根斯勒主席已3次召开视频会议，商讨解决中美审计监管合作中的遗留问题。中国证监会此次回应称，经向美方了解，这是美国监管部门执行外国公司问责法的一个正常程序，列入清单的公司是否在未来2年真正退市，最终取决于中美审计监管合作的进展与结果。此外，中美双方的沟通还将继续，双方都有意愿解决分歧和问题，最终结果如何，要看双方的智慧和初心。美方没有放弃任何议题来对中国进行一个政治上的这样的一种打压和经济上的脱钩或者是排挤的努力。解铃还须系铃人，中方是非常愿意在经贸领域中与美方相向而行，化解彼此之间存在着的各种分歧和矛盾。但是呢，这很大程度上取决于美方是否能够展现出足够的诚意。自特朗普政府发起的关税战以来的中美经贸数字不降反升证明，中美脱钩不现实。但现在拜登政府换了一种说法。周三，美国贸易代表戴奇在国会众议院的发言中表示，在对华经济政策上，美国的重点应该是放在摆脱对中国的依赖。戴奇强调，美国应更积极地向中国施压，并准备一种新的对华贸易政策做法，必须有力捍卫美国的价值观和经济利益。同时，戴奇也表示，与中国进一步对话的大门依然敞开。戴奇的相关的表态表明美国没有放弃以经贸议题作为武器，在经济领域中间对中国进行更高强度施压和排挤的这样的一种举措。对于戴奇表态称美国正在准备一种新的对华贸易政策做法，商务部发言人束觉婷周四回应称，美国作为世贸组织成员，应该使其贸易政策和做法符合世贸组织规则，而不是另搞一套。希望美方采取理性务实的对华经贸政策，与中方相向而行，本着相互尊重、互利共赢的原则，推动中美经贸关系健康稳定发展。这不仅符合中美两国和两国人民的根本利益，也是国际社会的普遍期待。目前，中美双方经贸团队保持正常沟通。值得关注的是，戴奇敦促国会通过的美国竞争法案参议院版已经于周一表决通过。该法案主要就是针对中国，旨在提升美国在经济、国家安全和外交领域竞争力。接下来，众议院将就这项法案正式展开协商会议，因为只有参众两院通过的法案文本一致，才能送交总统签署。事实上，这次参议院通过的美国竞争法案前身为臭名昭著的无尽前沿法案，旨在削弱中国在市场上的灵活性，本质是干涉中国内政，鼓噪对华搞全面战略竞争，妄图遏制中国发展。去年6月，无尽前沿法案修正案更名为美国创新与竞争法案，在参议院表决通过。这项长达约2000页的法案提出要出资2500亿美元，注入芯片等关键领域的科技研发，为与中国在技术领域的全面抗衡做准备。但法案进入众议院后一直被搁置，因为两党不断往里面填充私货。今年1月提出的法案文本增加了近1000页的内容，厚达近3000页，定名为《美国竞争法案》。随后，在众议院议长佩洛西等民主党人大力推动下，《美国竞争法案》在今年2月被送交到参议院审议，并于周一通过。值得警惕的是，美国竞争法案含有大量干涉中国内政的条款，例如含有所谓的友台条款，声称要进一步支持定期对台军售，同时以更大力度促进台湾加入联合国等多边组织等。此外，还包含涉疆、涉港等内容。的确可以说是一个美国在当前对华政策中比较具有全方位
动员力和杀伤力的一份法案。在参议院和众议院接下来还会进行一个统一文本的一个过程，从而最后放到拜登那里，请他去签署成为法律，使得接下来美国在对华的总体政策中间会呈现出明显的法律化的这样的一种鲜明特点。也就是说接下来美国不论是哪个执政党在白宫，哪个执政党在国会占据优势，在对华政策方面将彻底丧失灵活性。另一方面，美国防部近日也向国会提交国防战略报告，将中国列为美国最重要的战略竞争对手。美印太总部司令阿奎利诺近期乘坐 P-8A 巡逻机到南海，并挑拨离间称，中国对南海邻近国家构成威胁。他还声称，美国在有争议地区的主要目标是通过威慑防止战争。如果威慑失败，第二个任务是做好战斗和胜利的准备。对此，国防部发言人吴先大校周四回应称，中国对南海诸岛及其附近海域拥有无可争辩的主权，中方部署必要的国土防御设施，既是一个主权国家的正当权利，也是应对美方挑衅的必要措施，完全符合相关国际法和国际实践。南海军事化这顶大帽子扣不到中国头上，美方才是其合适的主人。阿奎利诺将军飞行期间看到的不应只是星罗棋布的岛礁，恐怕还包括不少耀武扬威的美军舰机。他们不远万里跑到南海来寻衅滋事，究竟意欲何为？地区国家看得很清楚。事实证明，美方才是南海军事化的最大推手，是地区和平稳定的最大破坏者和麻烦制造者。相关话题来连线特约评论员管瑶。管先生您好。美参院通过所谓美国竞争法，鉴于众院上月已经高票通过该法案，美媒普遍认为国会已接近通过这项旨在对抗中国的重大立法。您对此如何看？好的，主持人。那么美国参议院通过的这项法案呢，它有一个很拗口的全称，叫做《美国创造制造业机遇、科技领先以及经济实力2022法案》。美国反华派参议员卢比奥，他周二呢在华盛顿保守派智库传统基金会发表演说呢，就直呼这个法案是 The so-called China Act， 是所谓的中国法案。所以美国媒体的一个普遍判断呢，这也是美国两党参议员他们反复极力鼓噪的一个说法，就是呢，法案它就是冲着中国来的，就是要全面强化美国在经济和高新技术领域的对华全面竞争。参议院周一通过的这份法案呢，洋洋洒洒2000多页，核心要旨呢是推动美国供应链产业研究和发展，通过呢向美国半导体制造业集中投资520亿美元，以及呢向关键电子产品制造、国防和汽车零部件等等领域提供20亿美元等等，来减少对中国制造的依赖。但是呢，国会参众两院他们通过的这个法案并不是同一个版本，最显著的区别之一呢，就是参院版本没有将所谓外国企业问责法中的相关摘牌规定纳入，这实际上呢也是现在中美证券市场监管机构密切磋商的一个焦点问题。摘牌调查期限由3年缩短到2年，这对产业呢冲击极大。美国证监会昨天呢又将5家中国企业列入到第3批所谓的退市风险名单，正是由此引发的。所以美国福布斯杂志就对此评论说，参院版本的法案没有纳入所谓缩短摘牌期限，这是一个明智的决定，很可能呢也是刻意为之，那么就是要为中美监管机构的持续磋商来预留空间，来避免外部的干扰。按照美国国会的立法惯例，两院版本的竞争法案它需要呢合并文本，那么再各自通过，交由总统来签字，那么就会付诸实施。美国参院的多数党领袖舒默昨天呢在国会也宣称说，两院法案的文本协调本周末就会开始。那么鉴于目前国会山甚嚣尘上的宜华、治华、恶华的论调，美国政府经贸高官频频来就此发声喊话。昨天呢，美国贸易谈判代表戴奇在国会听证时大肆鼓吹美方惩罚性关税之类的传统贸易工具已经不足以捍卫美方的国家利益，加上呢今年时逢美国的中期选举年，鼓噪对华强硬，打所谓的强势竞争牌，已然成为美式的政治正确。那么法案在美国落地实施应该是大概率事件。
那么，这所谓制华法案一旦落地实施，对中美关系，尤其是经济与高科技竞争意味着什么呢？戴琪昨天在国会听证，就美国贸易政策调整又释放了何种信息？戴琪昨天在国会山长达4个小时的听证，他延续了他在对华贸易政策上的一贯的强硬表态。那么，他的核心表述呢有这么几点：首先，美国贸易政策必须要把应对国际事态作为优先的新的选项。那么这些个国际事态包括俄乌冲突以及新冠病毒大流行带来的全球供应链扰动等等。那么其次，美国贸易政策调整呢，必须要着眼重建国内制造业。那么对戴琪称之为 unfriendly economies， 也就是所谓的不友善经济体的贸易联系呢，美方应该持续的压缩。那么戴琪显然就认为中国就是这样的不友善经济体。那最后呢，我认为也是最重要的一点，戴琪就在听证中声称，美方试图施压来改变中国经贸政策的努力没有奏效，美方诸如惩罚性关税在内的传统贸易政策工具也不足以来应对中方。我认为戴琪这番说辞等于变相承认美国的对华贸易战是失败的，或者呢至少未尽其功。那么戴琪就续称说，美国的贸易策略必须要谋变，要从对华施压来扩展升级，要采取包括捍卫美方价值与利益，防止所谓中方不公平经济政策与行为对美国的负面影响在内的一系列的政策调整，也就是他所说的丰富对华政策手段。美国 Politico 网站就据此分析说，戴琪的最新表态意味着美国对华贸易政策将会延续强硬路线。所以态势很明了。尽管美国总统拜登谈及全球最重要的双边关系，曾经多次表态所谓的4不1无意，不寻求新冷战，无意爆发冲突等等，但是呢，中美竞争态势，尤其是在经贸和高新技术领域的竞争，势必会长期化，会激烈化，不排除在一些个特定领域可能会持续升级。所以这意味着中美贸易战、技术战不会有任何实质性的缓解。韩国新闻门户网站 Business Korea 昨天呢就爆料说，华盛顿正在推动和日本、韩国以及中国台湾的芯片业者来构建挤压中国大陆的芯片联盟。那么这无疑是美国所谓联盟制华策略在芯片业的延伸。尽管拜登4不1无意的这个承诺中明确美方不寻求联合盟友合力对付中国。美国竞争法案的积极鼓吹者之一，参议员卢比奥在接受美媒采访时叫嚣，俄罗斯是美国的所谓10年问题，而中国才是100年问题。对此谬论，您有何评论？已经上了中方反制制裁名单的参议员卢比奥，他现在呢已然是华府所谓的反华旗手，这也正是他在中期选举联极力营造的一个政坛人设。他呢就是要以各种毫无底线的恶华、制华、抹黑手段和言论来最大限度地捞取政治资本。《纽约时报》前天呢就分析说，卢比奥也是共和党内对下届总统大选有想法的前排竞争者之一，所以呢，卢比奥近来越发有表演欲，越发高调地大肆渲染中国威胁。卢比奥甚至危言耸听，中国已经陷入到与美国的冲突中，美国人呢并没有意识到这一点。卢比奥的对华多动症到了一个什么程度呢？前天他刚刚在传统基金会发表政策演说，鼓吹把中国作为头号对手。今天呢，他又以参院外交委员会拉美分会重量级成员的身份主持所谓听证会，聚焦中国在拉美和加勒比海地区日渐上升的影响力，敦促拜登政府要对此正视，要提防自家后院的外交失手云云。所以卢比奥昨天在接受福克斯电视台采访时放言说，俄罗斯是当下的美国挑战，是所谓5到10年的中期问题。但是呢 ，China is a 100-year problem, both in the region and internationally。无论在拉美或者是国际范围之内，中国都是美方的100年问题。那么卢比奥抛出这个说法呢，显然是想戳美国战略学界的一个所谓隐忧，即持续升级极化的美俄战略大博弈正在牵扯美国对印太战略、对全面制华的战略投入。所以美国国务卿布林肯上次到访印太地区，在澳大利亚参加 Quad， 也就是美日印澳4国外长会时呢，就特别喊话说，虽然美国目前是7/24，也就是1周7天，1天24小时忙于应对俄乌危机，但是呢，因印太
始终是美国的头号聚焦。卢比奥此时抛出所谓百年问题，也是基于这样一种考量。那么在我看来呢，这实际上是美方一些个政客和势力对中美博弈势必长期化、激烈化态势的一个再次的确认。好的，也谢谢管先生跟我们共同在线分享您的观点，谢谢。